影剧焦点带您看到，在亚洲拥有超高人气的乐团苏打绿，昨天晚间在台北国际会议中心热力开唱，唱到很嗨的时候，还跳下舞台和歌迷近距离的接触。而偶像团体飞轮海也使尽浑身解数，尽个热舞。苏打绿带来摇滚曲风，以一首狂热让现场的歌迷陷入如痴如醉，每个人都跟着舞台上的节拍一起打着节奏。台湾的原创音乐感动来自东北亚以及东南亚的旅客，全场的气氛嗨翻天。不紧接着，苏打绿就带来他们的成名曲《小情歌》。台上唱还不过瘾，清风还走进人群，让整个观众席陷入了暴动，拿起相机就是狂拍。苏打绿除了带来首首动听的歌曲，飞轮海也不遑多让，带来劲歌热舞。白色西装和裤装衬托出他们的帅气，虽然少了前成员吴尊，四缺一，不过仍然魅力惊人，现场尖叫声四起。而这场 Time for 台湾的演唱会还动员了人气歌手郭采洁前来站台，演唱会的现场人数众多，来自各个国家的粉丝都热情参与，度过了一个美好的夜晚。